高幼廷父亲告诉儿媳高圆圆，一定要生儿子。前阵子流行十八岁的梗，赵又廷的父亲赵树海也跟随潮流玩了一把，晒出了自己十六岁时的照片。随后又晒出了赵又廷小时候的照片。原来赵家的基因强大，全是小眼睛。都说女儿像爸爸，赵树海希望高圆圆不要生女儿遗传了爸爸的小眼睛。不过赵又廷和高圆圆颜值都那么高，生下的宝宝颜值也是有保证的。这公公真是操碎了心啊。